兄弟们还又来赶海了，一条长腿八爪鱼的在玩花式游泳呢，这姿势那老帅了，收到。皮皮虾就喜欢瞎溜达，跟我走吧，带你回家找个男朋友去哦。这小家伙身材挺苗条的哦，一条称心如意鳗呢哈。大海中的推土机呀、啊，猫眼螺，吹沙的高手，这舌头已经喝饱水喽，嘿嘿嘿。藏得够隐秘的，我的个天哪，不注意看跟沙子一样颜色哈。大海中的隐藏高手多宝鱼，说的就是他了。祝盆面多多财多宝哈，这个带回家清蒸一下，嘎嘎香哦。漂亮的情人被啊，送给爱念双击的你哦，里面有珍珠没有啊，嘿嘿。这是一只大雪蛤呀，叫毛憨子，炒辣椒吃也是不赖的哈。哇的个天哪，这只鬼头蟹看见我来了，正在卧沙呢，叫老虎蟹，长得像吗，嘿嘿。哇塞，这是个啥呀，咱也不敢说，咱不敢问呢，挖出来看一下。我这个天哪，好像是一只大墨鱼啊，这带回家来个墨鱼炖肉，那隔壁的小黄真是馋哭了吧，呵呵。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加个关注，看你带我赶海直播咯，速进直播间看我直播。